我在王伟。王伟怎么不接电话？王伟，出来喝酒了。王伟，他会来找我喝酒啊？哎呀，人家喊你喝酒你就去呗，我没说不让你去。你不知道，阿辉这人酒品太差了，每次喝完酒都在那里耍酒疯。我说我们都不想跟他喝酒。哎呀，我还以为好大的事情呢、啊。我去身上穿点长袖来，等外面穿的了。哦，好，那我换完衣服去找你。嗯，好，要得。十里梅香，秋日河边客路。喂，王伟，今天鱼口特别好啊！我刚钓一条两斤大的鱼，你赶紧过来。两斤？在哪儿？老地方，那没什么人，你快点过来啊！来，等我。茶楼下个巷口，爱人抱着细细风。哟，王伟，干嘛去啊？钓鱼去。三哥说今天口特别好。哦，这么好的天，你不去山上赶来，过几天下雨了咋办啊？没事。爱你的每个秋日，都想转化为痴。只是寻常岁月。上鱼了，三哥，快抄啊！哎呀，王伟，还你钓的大啊！哎，一般般了，你就这样。来，接着来。这不是英子吗？怎么自己一个人在这捡柴啊？你叫王伟呢？我王伟去工地了哇！现在我们家王伟一天能挣300啦。王伟不是去钓鱼了吗？我刚才看到他了呢。一天天就在钓鱼。哟，王伟，自己一个人去钓鱼潇洒，把老婆丢山上砍柴，你可真是个好男人啊！是啊是啊，谁说不是的呢？以后你少跟他一起玩，别给我学坏了。哎，王伟，你钓鱼回来了？你休息好吗？我去做饭，马上就好了。哎，小王伟，你干啥子嘛？你掉得不辛苦吗？你扔地上抓不嘛？英子，对不起，我答应你去砍柴了，又跑去钓鱼了。我保证以后再也不去钓鱼了。你干啥子？就是敢不要钱买吗？再说你就钓鱼这一个哈，我肯定要支持你了。你看，你今天还钓那么多鱼了，没得事的。你真好。慢慢喜欢你慢慢的亲你慢慢聊自己